大家好，这是老陈。今天我们接着说，在蒙特利尔买房、租房、居住相关的一些应该注意的一些事项。我们今天说治安。昨天已经说过，就是哪些区是好区，哪些区是不好的区。我们昨天的结论是，适合你的区就是好区，不适合你的区就是不好的区。但是根据马斯洛的这种原理啊，人的安全是第一的，精神享受是第二的。所以呢，通常情况下，你感觉到安全了，你才能有别的要求。你对于大多数人来说，安全是基本的需求。所以呢，今天我们的话题主要也是跟安全有关系。就是你买房子、租房子的时候，通常情况下，人是还是最注重的，还是首先考虑的，还是这个社区是不是安全。但是呢，你在安全的前提下，你还是不想放弃城市中心的一些便利，就市区的一些便利，包括交通啊，图书馆呀、学校啊、教育啊，还有一些娱乐呀、等等，还有热闹程度，你还希望人气旺一些。这个时候呢，就是你就可能会考虑，我昨天不是也给大家建议了嘛，选择像 St. Henry 类似这样的，不是市中心，但是靠近市中心的一些类似国内城乡结合带的这样一些社区。来投资买房子、租房子、居住，因为这些社区它也是，周围的那种便利程度跟市中心差不多少。虽然没有市中心那么多的酒吧、夜店等等，但是你住着你也是等于兼有郊区跟市中心的，二者兼而有之的那么一个居住环境吧。但是在这些地区居住呢，有时候你就要注意，可能会摊上。这种大的公共事件，就是在一个同样的城市里面，别的区域、别的社区都好好的，就你这个社区一下子房价可能会下去，一下子你房子可能租不出去，你的店可能没人来买东西，这种情况就是在这种区域经常发生。为什么？不是经常发生，就是发生之后呢，后果比市中心更严重。为什么呢？因为市中心几乎每年都有示威游行，几乎每年都有烧警车的。或者是烧店铺的这种情况发生，大家都习惯了，大家忘得也快。那种事平息之后，很快又该热闹还热闹起来了，店铺该开还开，人该住还住进去。但是你稍微城乡结合带就不一样，因为不经常发生，一发生之后呢，影响特别的巨大，而且影响的时间持续的也比较长，所以给你造成的损失也是比较大。我呢，今天就举一个例子。在蒙特利尔有好多好多区，其中有个区叫蒙特利尔北，叫 Montreal North，法语叫 Montreal North。有一个公园叫做 Henri Bourassa 公园，那个地方呢有个 Henri Bourassa 体育场。2008年的8月9日，这个小伙子叫 Freddy Villanueva，这是从洪都拉斯来的一家移民，兄弟两个，好像还有一个小妹妹。这个小孩那天正好在那体育馆后面的公园里头跟一帮小伙伴们玩，但是另外有一帮小孩在那个体育馆后面的公园里头，就是玩赌博嘛。但是蒙特利尔市政府有各种各样的规定，就是很多公共场所，包括图书馆啊、公园，还有体育馆、游泳池周围，你都不能赌博。警察呢就过去干预，就要抓人。那帮赌博的人呢，人家就跑掉了，跟我小时候一样。我小时候偷我们邻村的杏子，结果真正我主要是放哨的，我还是怎么来着？反正我没去偷，结果我被抓了，结果被学校给抓了之后呢，你把我打一顿也就算了，我也没跑，我就想他把我打一顿，把杏子拿回去，这就事儿就完了。结果人家又汇报到学校，学校就开始惩罚这个小孩，就跟我当时的命运有点像。因为他没有做坏事，所以他心很正。警察来抓他的时候，他就开始反抗，结果呢，警察就开始把他胳膊扭起来，把他压到那个土里头，他喘不过气了，眼看就要被憋死。别的小伙伴去救他，结果人家警察朝着别的小伙伴也开枪，把别人给打伤了，也害怕的不敢过去。因为他那时候都快被弄死了，所以就反抗的比较激烈。警察近距离的就把他打了4枪，他中了4弹，当时就死了。我也现在不看他的照片了，大家都知道这么个人就行了。死了之后，这事情能完吗？后来就是进行独立调查，独立调查的结果就是证明这个小孩没有过错，对这个警察也进行了调查。这个警察呢，他在这件事情发生之前，他就
违反过纪律。其实咱们当警察的，大家都知道，以前古话说的，有这么几类人是社会最底层的人，叫做车船垫脚牙。衙就是衙门嘛。以前在古代，你如果家里人当了衙门，你家里人、你的子孙后代都不允许参加科举的，你一辈子就当在衙门里混去就行了。你看，所以他很多衙门里人造反，像秦琼啊啥都是一样的。不过秦琼的时候，那个科举可能还没有那么普遍，这个衙门的地位可能还没那么低。但是越往后，人们越讨厌这个衙门的人。但是呢，虽然他们可能有很多的实惠，其实现在也一样的，常在水边走，哪能不湿鞋啊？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呀。警察可能里面也有一些好人，但是大部分人呢都不是好人，好人不。几乎是不会去干那个行业的。你想，整天动不动要打人，动不动要掏枪威胁人，这没有一定的心理素质，没有一定的杀气，你是干不了这个行业的。这就是我想说的，就是你在就说说我们具体我们自己吧。当面对警察，你没有错误的时候，他如果要给你罚款或者要抓你，你都不要反抗，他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你就把头，如果开车的时候呢，警察如果过来，你千万不要说是要找这个找那个，警察可能会觉得你在找枪，就可能对你开枪。你呢，通常情况，你从网上看一看该怎么处理。通常情况下，好像让他看见你的手，是扶在方向盘上，然后问他要什么证件，完了再说。你看他的态度怎么样？态度友好的，你就拿那个东西给他说；态度不友好，你就干脆手放头上，完了你扶下去或者蹲下去。他该把你怎么办怎么办？如果态度好，你就当然了，你该给他找什么证件找什么证件，但是不要让他怀疑你在掏枪要威胁他，或者是他自己的生命有安全有威胁。这是题外话，我们接着说房子的事。就是这个 Freddy Villanova 从洪都拉斯的这个移民18岁的小孩，被那个警察在亨利普拉萨公园枪杀了之后啊。那周围的居民就不干了，整个蒙特利尔的其他的一些移民也就不干了，认为，这个整个就把这个矛头对向了整个蒙特利尔市政府，举办有些组织就主办那个举办一种反警察示威游行，也跟警察发生了冲突，警察都是荷枪实弹，然后戴着头盔戴着护具去应对这些事情，因为明显的这是因为暴力引发的一种抗议。过程也是非常暴力，结果也是非常暴力。果然不出所料，就是游行的沿线，很多店铺都被烧，很多无辜的车辆也被烧，很多有些甚至居民楼也被烧，就是，局面就失控了。接下来几年呢，那个地方几乎没人去买东西，店铺租也租不出去，房屋租也租不出去，想卖也卖不掉，也没人去买，就是整个就萧条下去了。这种萧条呢，一直持续了5、6年，直到整个全球的这种房地产市场蓬勃发展，蒙特利尔也受到了影响，这个北区的房市才起来，从2019年一下子上涨了50%，差不多平均各类房屋吧，就是现在那个社区正常了。但是我们如果是我，了解在这地方住的时间久，了解那地方曾经发生过什么事情，我也不会去买的。这就是住在城乡结合带的一些挑战。这种挑战主要可能跟那个族裔的分布也有关系。有些族裔群体他来的那个区域可能就暴力比较多，所以小孩们这种安全意识也比较少。就是人们呢也是好像是觉得那种示威游行是一种家常便饭，是只要有一点点就会去。而警察呢也是处于高度的紧张当中。我们1年前还曾经，咱们华人都声援在美国的一个华人警察叫陈比，一个在黑人区巡逻的时候，因为打死了一个无辜的一个路人，就是一个小孩的父亲，一个黑人，人家没错，他打死了，完了警察局就开始处理他，司法部门就开始让他承担一些司法责任。咱们华人就说是在那种区域内，你警察执法也是有一些就是无奈在里面。经常情况下，你如果不开枪打，对方可能就开枪打你。这我也就是说的这种，一般人你是做不了警察这个行业的，没有一股狠劲。后来这个事情怎么往下进一步发展的呢？
以后我再给大家再慢慢说陈彼得他的那个事情。现在我主要说的还是这个社区，就是你在挑选城乡结合带，像我类似我这样的社区的时候，你也要考虑，也要考虑一下这个地方的人口构成，然后呢，你再考虑一下的就业情况，这地方主要住下什么人。我这个社区现在是很安全的，因为主力人群已经不是那些类似洪都拉斯来的那个Freddy Villanova 那样的一些人群了，主要这都是一些中产阶级，主要是一些专业人士跟艺术家。我们St. Henry 他就是这个特点，很多画画的，很多演员，很多导演，很多作家，很多程序员，还有一些商人都喜欢住在我们这个社区。所以呢，就是这个社区的人口构成它不太情况不太一样，它那个就是贫富差距虽然是比较大，但是呢穷人也是过得比较体面。我店里经常接待穷人，也是经常接待一些有钱的人，感觉到大家的精神面貌都不错，都比较满意，都比较满足。而警察在执法的时候呢，也没有那么霸道。我的店里旁边有一家理发馆，是新开的，那时候是新开的。那个理发馆的老板呢，经常戴个大金链子，就跟国内的黑社会一样的，穿着奇装异服，是个大胖子。警察觉得他不是好人，经常把他给拦起来。他还开了个金色的汽车，后来证明他是个合法商人，警察还给他赔礼道歉，给他送礼物。他跟警察还混得挺好的。那个人经营 Instagram 经营得特别好，经常发博客，也是个网红。他后来又开了家眼镜店，他原来就开眼镜镜框店来起家的。好像他曾经跟 Lady Gaga 还有 Celine Dion 他们的演出团队都配眼镜。他店里经常来一些明星，就是影视明星啊，还有网红啊等等的，所以他的生意非常的好。我就说是就这个社区。好，总结一下，就是你在买房的时候，如果你以治安为你的出发点，你非常重视个人安全的话，你在买就是这种城郊结合带的房子的时候，你也要更了解一下这个区域原来曾经发生过一些什么情况，这个区域里头住的都是些什么人，警民关系怎么样，然后呢你再做决定。当然这种情况也会发生变化，即使是很好的社区，治安状况非常好的，就是在警察的这种犯罪率的这种图上变绿的那个社区，也不见得就是绝对安全的。南岸咱们住了很多华人嘛，其实现在有华人聚居的地方也是不安全起来，大家因为很多犯罪组织也比较好像了解咱们华人喜欢把现金放在家里头，有些人不知道怎么回事，像我们家里没现金，有些人就好像是家里现金特别多，我也不太理解。罪犯呢就盯着这些，就经常，而且那些人好像钱多的人也经常不住在自己房子里头，还是房子经常空着，人家就开着那个车，大卡车去打开门，在里头把它直接给搬空了。好，今天我们这个话题就先说到这里。明天我说一说蒙特利尔的学区房，什么是学区房，什么是学区。如果你特别重视小孩的教育，你怎么样去选择你居住的这个社区。好了，欢迎新朋友们订阅我，老朋友们呢继续支持我，谢谢，再见。